大家都很关注这个白海豚到底影响的范围有多大呢？尤其周末又碰上是父亲节了，好怕形成泡汤啊！时间交给淑丽。好的，各位观众朋友，首先啊，我们先透过这个卫星云图，先来看一下这个白海豚台风。白海豚台风它的中心现在啊，刚通过琉球群岛的舆论岛啊。那根据观测，在这边刮起了14级的狂风，然后今天它就预计会通过了琉球群岛，然后呢，慢慢的开始进入到了东海，甚至呢，在明后2天就会来到台湾的北部海面了。那从这个卫星云图当中，你可以看到，它一样是一个大范围的一个台风，现在它7级风的暴风半径啊是来到了280公里哦。那强度上来说的话呢，它现在是中度台风的中段班，强度呢说实在的，就是一下增强，一下子又有一点呢云系被干空气削弱，但整体上来说，过了琉球群岛，事实上呢，海洋的整个环境就不太有利于它继续增强了。但无论如何，对于台湾来讲，还是要特别的注意跟特别的小心。当然，世界各国的路径啊，已经都多趋于收敛了。我们从世界各国的路径图当中，您可以看到，现在白海豚台风就在呢琉球群岛这一边。那刚刚说了，7级风的暴风半径来到了280公里。那预计呢，明后2天是白海豚台风啊影响台湾最明显的2天，所给台湾带来的就是强风跟大雨哦。那你可以看到，因为呢暴风圈预计啊在明天傍晚，也就是父亲节的傍晚的时候，它的暴风圈就会够到呢海警线。因此，当然中央气象署在今天下午2点半就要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了。从世界各国的路径啊，你可以发现，当它呢要来到台湾的北部海面的时候，开始世界各国的路径又有一点分歧喽。那这分歧点最主要就是啊这个北偏的角度问题了。所以，因为啊这一次白海豚台风它是在一个整个大低压带的台风啊，因此呢，环境影响它的路径，坦白讲是很复杂的。那接下来我们透过几个重要的时间点，就要来告诉大家。首先呢，从这个路径上来说，还有暴风圈啊来讲的话呢，你可以看到刚刚所说的，今天下午啊，差不多2点，气象署就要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主要呢是因为明天的傍晚，它的这个暴风圈接触到海警线，而且礼拜天这一天应该是呢白海豚台风最接近台湾的一天，因为呢预计差不多在中午左右，它的暴风圈其实就在台湾的北部海面。而且哦，你仔细一看哦，它的暴风圈啊，这个边缘其实离我们的基隆北海岸的陆地也是非常的近。那现在气象署的看法是这样子啊，目前来看，当然了是发不到陆上台风警报，可是万一呢，当它行走的过程当中有任何一个因素影响到它这样子，南北的这样摆荡，如果往南一点点，是不是就有机会擦边呢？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气象署不能完全排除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可能。那现在看2个关键，一个关键就是它的路径会不会往南偏，第2个关键那就是呢暴风圈会不会缩小。如果没缩小，当然就进来了。可是呢，如果按照现在气象署的预报来看，事实上呢，当它来到台湾的北部海面的时候，第1个强度会减弱，第2个暴风圈是会缩小的。那原则上呢，在礼拜1差不多中午左右，事实上整个呢这个台风啊的暴风圈整个都进入到大陆了，也脱离台湾的海警线，就可以解除海上台风警报。陆上警报我们再来做观察。当然，最重要要提醒大家的就是呢，虽然现在台风距离我们还有700多公里，但是它的外围云系开始影响喽。我们从雷达风场图当中啊，你可以发现，因为现在整个环境场吹的是西北风，因此北边这一边，尤其我们的北部，现在包括了桃园的复兴有4毫米的时雨量，新竹的横山有3毫米的时雨量，阳明山这边2毫米，这些都是因为西
北风，还有把这个白海豚它的外围云系给带进来的。但是我一转身哦，来有没有看到这一条又一条的红红黄黄的？这个啊就是白海豚台风它主要的外围环流。那预计今天深夜也会开始影响到我们这边的天气了。所以明天就是父亲节假期了，大家应该要怎么过这个假期？天气不好怎么办？所以呢，我们提醒您了，就今天来看的话呢，要告诉大家，你知道现在在宜兰还有花莲出现了焚风，最主要就是因为背风侧这边出现了焚风的现象，包括像是宜兰现在的温度，东山这边已经有超过37度、37.3度的高温，花莲的秀林呢也有35.9度。那就今天来看的话呢，午后在中南部也会有一些局部的午后雷阵雨。今天的深夜到明天礼拜六，整个就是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所以呢，西半部地区到东北部地区都会有间歇性的阵雨，降雨的热区锁定在中部以北，尤其雪山山脉的迎风面会是这一次重中之重的降雨热区，差不多呢雨量会达到豪雨到大豪雨之间，其他地方都是呢豪大雨等级这样的一个雨量。礼拜天是台风最近的时候，当然就整个降雨来看的话，其实包括中部以北持续还是呢会有呢豪大雨的，南部的话呢主要偏重在山区，尤其呢从礼拜天到下个礼拜一，受到呢台风已经逐渐远离，甚至登陆到大陆了，所以转为西南风。那大家很明显就可以看到，整个降雨的热区就从中部以北开始转换到南部，尤其高屏山区有在下个礼拜1、2要注意，局部都是会有豪大雨的。那么因此呢，海边的风浪也逐渐在增强。现在台东这边啊，就已经有出现6米的浪高。明天的父亲节提醒大家，一个就是呢，海边还有山区不要前往。另外呢，活动当然可以不用取消，但是一定要有雨天备案哦。时间再交还给作恒。我们从大范围卫星图带您进一步来看，现在白海豚台风就在哪呢？它距离台湾大概是台北的东北方770公里的海面上，而接下来呢，它在今明2天会影响的就是冲绳地区，所以航班的部分一定要特别注意。而接下来冲过冲绳之后呢，会一路的往西通过台湾的北部海面，但是呢，您可以注意到整个白海豚台风整个结构跟前几天相比有一点点不太一样，就是它的比较外围的云系有一点松散，就是因为北方的干空气下来，但是这样子依旧是不影响它的强度，它现在依旧是一个中度台风，而且你看到没，它的一些中性的环流还是非常的扎实，而且台风也清晰可见。那么现在预期哦，它通过了台湾北部海面的上空的同时，可能呢它的强度会稍微再减弱一点点，不过接下来我们还要再观察。不过在西北太平洋上还有另外一个台风，就是昌洪台风，对台湾是不会有影响的。但是呢，下礼拜2到礼拜3会影响日本，所以要去日本的观众朋友务必要特别注意。我们从影响时序要告诉大家什么时间点要务必注意呢？有一个最新消息，气象署在下午2点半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如果是依照目前这一条路径来走的话呢，您可以看到在礼拜6的下午的时候呢，它的暴风圈就会勾到我们的海警线，那么一路持续很稳定的往西走的同时，礼拜天的早上10点，其实暴风圈呢会非常靠近北台湾的陆地，有没有可能呢会不小心这样子摇摇摆摆的会碰到基隆北海岸的陆地呢？都是接下来要观察的一个重点。主要就是呢，白海豚台风它现在位处的一个环境是一个大的低压带，所以要继续观察北方的高压对它的影响是什么。当然呢，这个影响包含了会不会它的暴风圈呢再度的缩小，以及呢它的路径会不会再往南偏，这几个关键点都是影响到未来会不会发陆警的一个关键点。不过呢，如果是从这条路径来走的话呢，您可以看到呢，一路往西之后，在礼拜1的下午呢，就可以脱离我们的海警线。不过尽管如此，要注意了，今天晚上呢，它的厚实云系就会开始影响到台湾的天气。当然，现在呢，海边的风浪已经是逐渐起来了。我们从风浪示警要特别提醒大家，现在是暑假期间，很
多人到海边去玩，但是风浪很大，台风快来了，所以海边的活动还是要禁止的。现在从礼拜六的波浪预报图来看的话呢，要特别注意了，北台湾呢可能会出现6米高的长浪，而另外在东部地区、南台湾的恒春半岛也要注意，可能呢会出现4到6米的长浪，风其实也蛮明显的哦。我们从风力的预估图带您进一步来说明，白海豚台风是一个中度台风，而现在预估了，像是在北台湾的山区，可能呢会出现7到8级的强阵风，南台湾也是会有感的，南部地区可能呢也会出现8到10级的强阵风。不过刚刚有特别提醒，厚实云系今天晚上就要抵达了，所以接下来雨到底会怎么下呢？我们从雨区预报图带您进一步来说明。今天呢主要是受到外围云系的影响，所以北台湾时晴时雨，那么中南部地区要特别留意局部会降雨，但是在宜兰跟花莲地区，因为呢今天吹的比较是偏西北风，而宜兰跟花莲是在背风侧，所以今天要留意会有焚风的出现。而礼拜六、礼拜天就是整个台风的外围环流会影响到台湾的天气，主要的降雨热区就是在整个台中以北，特别是在北部的山区，雪山上面的棱线，桃园跟新竹的山区要务必注意，可能呢会出现大雨或者是豪雨的等级。一直到礼拜1的时候，台风逐渐远离，要注意了，整个降雨热区就逐渐的往南，所以要提醒大家，趁着台风来临前，不管会不会发布路警，要赶快做好防台准备。好了，约涵各位观众朋友，首先我们就透过雷达风场图先来看一看哦。清晨到现在，事实上西半部地区，包括了北部、中部、南部或大或小都有下雨啊。那最主要呢，是因为您可以看到今天的风场主要呢是吹西北风，当然会吹西北风，当然也是跟这个白海豚台风有间接的关系哦。那你可以看到整个环境场吹西北风，中南部呢再加上清晨这个风场符合效应情况之下，一度这个雨势都不小哦。那以现在来看，虽然气象署已经把大雨特报给解除，但是部分地区雨势局部的话还是有间歇性的大雨，像是新北的莺歌现在呢时雨量有7毫米，另外云林这边、保中这边也有3毫米。那另外呢，我转一个身，大家可以看到什么？事实上，白海豚台风它主要的外围环流云系已经在这个雷达风场图可以看到了。那预计今天深夜这样的一个主要的外围环流的云系也要开始影响到台湾的天气了。那因此呢，接下来就是下午半天，今天下午中央气象署就要针对白海豚台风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几个重要的时间点来告诉大家。首先呢，因为这白海豚的暴风圈现在它7级风的暴风半径来到280公里，那么因此呢，在明天也就是父亲节的傍晚，你可以看到暴风圈就开始接触到台湾的海警线了。那所以呢，气象署必须24小时之前，也就是在今天的下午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那继续的往前走，我们可以看到白海豚台风什么时候呢是最接近台湾的？最接近台湾的时间就落在礼拜天。礼拜天中午左右，整个白海豚台风就在台湾的北部海面了。那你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它的强度会继续的减弱，暴风圈也不排除会持续的缩小。可是呢，再这样一看，其实暴风圈好像跟台湾的基隆北海岸陆地很近所以呢，大家也会担心哦。那海上台风警报发了之后，会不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现在呢，陆上警报发不发2个关键，一个关键就是呢，这路径会不会南偏？我们说实在的，白海豚台风它没有像呢这个巴威台风那么单纯。巴威台风完全是受到呢太平洋高压势力的导引，但是呢，白海豚台风它现在处在一个大的低压带当中，所以不光只是太平洋高压的导引而已，甚至呢这其中环境复杂，都会让它呢过了冲绳之后，来到台湾北部海面，这一路都有机会上上下下的摆荡。当然，如果路径再往南偏，有没有这个机会？
真的不排除。可是有没有这个可能？是不是一定会发？现在说没有一个准，所以我们只能够且看且走了。所以这个就是后续的一个变数。但无论如何，在下个礼拜一中午的时候，事实上它就已经登陆到大陆浙江一带，然后呢，暴风圈当然会继续的缩小，所以礼拜一中午就可以解除海上台风警报，因为就脱离我们的海警线。那从大范围的卫星云图呢，我们进一步来看喽。现在白海豚台风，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整个环流的组织，似乎今天看起来又有比较松散。的确，因为北边还是有干空气下来干扰。那另外呢，海水的温度，坦白讲，这环境呢现在还算适合，因为呢现在的环境海水的热含量还算是够了。可是呢，等它过了冲绳之后，过了琉球群岛之后，整个大环境就不适合它了。所以呢，后续它过了冲绳之后，第一个速度会变慢，第二个强度还会有持续减弱的可能。当然呢，这后续的变化、路径的变化，我们持续观察。顺带一提的就是这昌洪台风了。这昌洪台风距离很远，看起来对台湾是没有影响。但是如果呢周末到下个礼拜你有要前往日本差旅的话，那就要多注意它后续的动态，因为看起来它后续的路径变化也很大。目前看好像是朝东北，但是也不排除有机会朝关东。所以呢，这后续变化，如果要去日本差旅，就要多加留意。那白海豚台风今天是外围云系的影响，明天就是呢父亲节假期，到底接下来的天气影响如何？我们要特别提醒大家注意哦，因为今天呢都还算是时晴时雨，但是今天有一个点要告诉大家，宜兰跟花莲因为位在背风侧，所以呢甚至不排除有焚风发生的可能。高温的话，甚至也有机会上看36度以上。下半天雨会比较空档，但深夜到礼拜六、礼拜天是这一次白海豚台风带给台湾风雨最明显的2天。那么因此呢，全台各地，尤其西半部地区都有间歇性的大雨，中部以北，尤其在山区，不排除北部山区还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这一点我们还是提醒，就是雪山山脉迎风面的这个区域观众朋友，还是要多加警戒。那礼拜一到礼拜二、礼拜三，整个降雨的热区会从北部地区、中部以北开始转换到南部地区，因此呢，西南风也就是台风走了之后，西南风带给南部地区，尤其高屏山区的影响，也是后期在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们要多注意的。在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之前，现在外围云系搭配着西北风啊，事实上呢，今天清晨到现在就已经为西半部带来了一些降雨啊。那刚刚呢，气象署事先解除了大雨特报，最主要是因为中南部这边的降雨有趋缓了。不过呢，现在还是有几个地方零零星星还是有较大雨势，像现在的新北莺歌这边啊，时雨量就有7毫米。另外云林这边也有在下雨，像是呢保中这边有3毫米的时雨量。那么因此我们特别提醒，天气上来说开始渐渐不稳定，那有在下雨的地方，大家出门上班上课还是要多注意安全。当然从大范围的卫星云图，我们就进一步来看看，现在海面上有2个台风，一个呢是跟我们呢比较有关系的是这个白海豚台风，另外一个是比较遥远的是昌洪台风。那昌洪台风啊，现在呢如果说周末到下个礼拜你有要前往日本差旅的话，那就要多注意。现在呢昌洪台风看起来是往日本的东北部走哦，但是呢后续啊不排除有机会也会呢到关东一带，所以后续的路径变化也是很大，要多注意。当然喽，现在跟我们息息相关的就是这白海豚了。白海豚台风啊是一个中度台风，到目前为止它还是维持在中度台风的中段班。从昨天到今天，它一路走来呢，有时候强，有时候弱，主要呢是因为呢高压啊北边的那个干空气还是会下来削弱它环流的一个结构，但是因为海面上海水的热含量也足够给它能量，因此呢就呈现在一个时强时弱的一个状态。但无论如何，今天直扑琉球，过了琉球群岛之后，接下来就逐渐的进入东海，甚至进入到我们北部海面。所以呢，气象署今天下午就准备要来发海上台风警报了。几个重要的时间点告诉大家。首先呢，第一个时间点，这个白海豚台风它什么时候它的暴风圈呢会够到我们海警的警戒线？因为它现在啊7级风的暴风半
径来到了280公里。那预计的话呢，是在明天，也就是父亲节傍晚，它的海警线就会够到我们的海警线。什么时候距离台湾最近？现在看起来是在礼拜天。礼拜天呢，差不多中午的时候，它就来到了北部海面。这个时候，它的强度有机会继续的减弱，暴风圈也有机会再缩小。但是呢，你可以看到，其实呢，这个暴风圈看起来离我们基隆北海岸也是非常的靠近哦。而且麻烦的是，因为呢，白海豚现在又是在一个大低压带底下的一个台风，那所以它的影响的因素哦，就不只是太平洋高压。所以环境复杂的情况之下，只要它稍稍的再往北摆荡，往南摆荡一下，哇，那就不排除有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可能。所以发不发陆警两个关键，一个就是它的路径有没有在往南偏，第二个呢也要看啊它的暴风圈是不是呢还会继续缩小，不缩小，当然如果往南偏就有机会发到了。所以我们现在说什么都没有办法说一个准哦，所以我们只能够继续看下去。那当然在下个礼拜一中午左右，事实上呢暴风圈啊其实就进到大陆，那也会脱离我们海警的警戒线了。因此接下来的天气变化来说，今天呢注意了，西半部就是一个时晴时雨，午后的话呢降雨会比较有空档，但是午后热对流在山区的部分也会往南部跟东南部跑，所以今天中南部地区还是要注意这种午后雷阵雨的现象。礼拜五的深夜一直到礼拜六、礼拜天是呢白海豚台风带给台湾风雨啊影响最明显的时候，那所以呢降雨来说，整个全台各地或多或少都会有阵雨的。那尤其中部以北是降雨的热区，这重中之重还是我们要特别提醒，雪山山脉的迎风面不排除有豪雨等级以上这样的一个降雨，也就是介于豪雨跟大豪雨之间。这一点我们还是要提醒，这观众朋友们，尤其山区要特别警戒跟小心。那么因此呢，在父亲节的假期，再次提醒山区海边还是不要前往啊。那下个礼拜一，台风逐渐的远离，整个降雨的热区呢，会从中部以北开始慢慢的转移到南部地区。那尤其高屏山区，从这个下个礼拜一一直到礼拜二、礼拜三，会受到西南风带来水汽的影响，局部也会有豪雨甚至大雨发生的机会。那这一点呢，整个天气的转变就要提醒观众朋友多加留意喽。最后淑丽再次提醒了，今天时晴时雨，出门记得带伞，然后呢也趁着天气还算稳定，赶快做好防台的准备。